晚安。喂，长胜，你辞职了？消息给我灵通的呀。我们谈谈吧。过去的事儿啊，就都过去了，咱们不聊了，好不好？我们不谈过去，谈谈将来，好吗？那笔钱我没要。你说的对，那笔钱足够让我后半辈子在监狱里度过。我不能冒这个险。那我觉得你啊，很聪明，也很理性，懂得什么叫趋利避害。不过我建议你啊，那是我的希望吧。我觉得你应该通过这件事儿呢，好好的反省一下自己。是，过去的我确实是太偏执了。我们结婚这4年来，好像从来没有出去度过假啊，永远都是工作，工作，工作。唉，现在这成了我们过去的婚姻生活中永远无法弥补的遗憾了。你看，你看，咱不说好了，不提过去的事儿了。那什么，那你旅行回来打算干什么呀？当一名天使投资人。嗯，那不挺好吗？这一直是你的理想，你终于可以去实现自己想干的事儿了。那我先预祝你成功。你呢？未来5年也不能从事信托和理财的行业了，你打算做点什么？不好意思。我是不是不该现在问这个问题啊？我现在呢也没找着答案呢，那个慢慢找吧。其实我觉着吧，咱们生活上合作不来，要么工作上合作合作试试。我觉着吧，有些事儿呢就是顺其自然吧，没必要强求。是，那我们这就算彻底告别过去了。哎，为我们的新生活、新起点，干杯！